棵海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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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随波飘摇。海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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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浪花里舞蹈。这两个小家伙在我腿上睡着了，然后昨天晚上我给他们接回来的时候还特别的晚，已经半夜1点多了。但是因为家里呢有我弟弟的这个猫，然后我特别的怕猫会就是跟他们不友好，而且刚来的时候呢，两个小家伙因为比较小嘛，它有一点初生牛犊不怕虎的那个感觉，而且猫的戒备心也是很强的，一直就是在他们周围呢去巡视他们，然后一宿呢其实猫也没怎么睡觉。然后他们两个呢，就经常的去和猫去闹，然后其中有一只呢，还让猫小拳拳给捶胸口了，然后也有一点老实了。第二天看他们，我觉得状态还能好一点，但是第二天早上起来，我看猫的时候，猫已经是一种蒙圈的状态了，因为也是一宿没睡嘛。我就希望以后呢，他们能就是很和平的相处吧。